欢迎继续收听长篇悬疑恐怖小说《摸金天师》，作者风尘散人，演播紫金，后期制作折戟。喜欢本故事别忘了打赏以及订阅一下。周静这个愣头青，嘴上没个把门的，几乎是想到什么就说什么，一点不懂人情世故，张嘴就说张可可没有什么再世轮回的可能。我恨不得抽他俩大耳瓜子，人家父母还在这儿呢。像张父张母这个岁数的老人呢，还是非常传统的，很看重这身后之事。一听周静说自家女儿就算没有魂飞魄散，也不可能再入轮回了，当时就受不了了，张母彻底崩溃了，身子一软，坐在太平间哭了起来。张父也是眼眶发红，差点没有冲上来揍周静这小崽子。好在贺老师和张博文拦住了，有来有劝，才好不容易把老两口带出太平间。等周围人一走，我一把拽住周静就问道，你确定你没看错吗？我还像看错过吗？周静斜眼看了我一眼，缓缓地说道，而且有的我还没说呢，比如你刚刚呢，一步踏进太平间的时候，身上相门十二宫全都是缠绕上黑气，这是命理之劫，也是大凶之象，说明你因为种种原因想到这任务上脱身已经不可能了，随时都有可能丧命。还别说，被朱静这小子这么一说，还真是有些犯嘀咕，这小子看相太准了。事实上不光他看出来了，就连我呢都隐隐有这种预感，这次的事情恐怕是个阴谋，卷进漩涡之中就很难脱身了。不过周静这小子看到了张可可身后之象，倒把我心中的疑惑捋顺了一些。张可可的阴魂和苏蕾蕾的人魂是一样，全都消失不见了，那么是不是说这件事情的幕后主使者要的就是他们的魂魄呢？用他们的魂魄来做鬼仆吗？我觉得不太可能，道门弟子买那种封印着鬼仆的纸人一个也才6000块钱，可眼下那幕后主使者为了让张可可参加百鬼灯的游戏却整整花了20000，如果单单是要张可可的魂魄来做鬼仆的话，就有些不合算了，花在张可可身上的钱足够买3个鬼仆啊。那么这幕后主使者到底要干嘛呢？这仍旧是我现在想不明白的事情。接下来我带周静又看了太平间其他几具被害人尸体，周静也是一一为几具尸体看了死人像，结果无一例外，其他3个被害人身后之事也是一片虚无，不是魂飞魄散，就是阴魂被镇压了，再无轮回的可能。从太平间出来之后，我整个人都沉浸在自己的思绪当中，无法自拔。让张博文开车把张可可的父母和贺老师送回学校去，我和周静两个人则打车回到宾馆里。事情到这里，似乎一下子所有线索都断了。接下来整整一天，我都在宾馆里翻来覆去地琢磨整件事情，甚至把心里不解之处全都写在纸上，还时不时地和那位聪明的一塌糊涂的花木兰媳妇儿交流一下，试图从中找到一些切入点，可惜毫无收获。转眼已经是傍晚了，这时候我的房门忽然被敲响了，我以为是张博文或者周静喊我吃晚饭，所以连衣服都没穿，只耷拉着一条裤衩子就直接蹦下去然后开门。不过当我看清门外人之后，整个人顿时如遭雷击。王月，没错，我当初默默暗恋好几年的女孩竟然是找上门来了。她依旧是从前一样漂亮，只不过似乎胖了一些，锥子脸，脸上画着淡淡的妆，看到我之后
笑着吼打了一声招呼。嗨，葛天中，好久不见呢。他这么一开口，我终于惊醒了，反应过来自己没穿衣服，当下脸一红，和王月说了一句稍等，然后砰的一下关上门，从衣服柜里拿出衣服开始套穿。这时候我也渐渐冷静下来，他主动上门是有什么事情吗？王月也参与这次百鬼灯游戏，而且他还是主持人。按道理，玩百鬼灯招出阴邪的话，第一个倒霉的就是主持人呢，可他却安然无恙。这一直都是我比较疑惑的一点。事实上，就算他不找我，我也得去找他，所以我决定还是和他详谈一次，没准从他这里能得到什么线索。你的心有些乱呢。这时候，花木兰的声音忽然在我心间响起。尤其见到外面那个人的时候，我能感觉到你的情绪的复杂。你以前曾经喜欢过他吧？我一愣，随即苦笑着承认了，不过怕花木兰多心，我而解释了一句，你不要多想，现在我对他已经没有任何感情了。这不是花言巧语，而是心里话。自从有了花木兰之后，我对王月原来那点悸动就再也没有了。我身边有一只风华绝代的黄鸟，我怎么会将情感倾注在麻雀的身上呢？我知道，花木兰淡淡说道。见到你赤身，她仍旧神情淡然，想必不是什么洁身自好的女子，所以她不配做我的对手。我一愣，随即下意识地笑了笑。花木兰就是花木兰呢，世间独一无二的花木兰，往那里一站，自有睥睨天下的气韵。这时候我也穿好了衣服，和花木兰说几句话之后，我的心里更加宁静了，感觉我现在面对王月完全可以用一颗平常心来对待。这才过去开门，将王月请了进来。他这一进门，我仔细打量一圈才发现，他似乎确实是比以前胖了很多很多，几乎胖了一圈。王月仍旧和以前一样，和我一点都不客气，进门之后就直接找地方坐了下来，跟自己是这里主人一样。坐下之后看了我一眼，就问道，我听叶欣说，原来你是个仙儿啊，这次学校请来解决事情的人就是你。我皱了皱眉，对王月的态度有些不爽。那还真当现在的我还是以前的我，对他的一切无理都要默默地忍受吗？哼，还真是自信呢。只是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，当初老子喜欢你，你是个宝，现在我看清了一切，你对我来说连个破鞋都不如。我无奈摇了摇头，出于礼貌也没多说什么，点点头算是承认了，就说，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是这样的，那脏东西找上我了。王月说道，就在昨晚，我老听到客厅里有脚步声，不过出去看了好几次都没发现什么异常，后来就睡下了，结果没睡多久被一双冷冰冰的手掐住脖子，幸亏脖子有护身符，所以他掐住我之后惨叫一声就跑了。那鬼东西被我打伤之后这么快就恢复了，然后就继续开始害人了。我心中一惊，连忙朝王月脖子看过去，果不其然，他的脖子上确实有个黑手印，不像是淤血，更像是皮肤被阴气侵蚀之后才产生的痕迹，只不过他今天衣服领子很高，挡住了黑手印，不仔细看还真是看不到。一看这黑手印，我就知道那脏东西八成是找上他了，只不过为什么现在在缠他？应该他是第一个吗？
难道就是因为他那什么护身符吗？想到此处，我有些好奇，于是就问王月要那护身符。王月倒是不犹豫，从脖子上摘下之后，是一个类似于锦囊一样的小布袋子。我接过布袋子一看，上面确实画有道门的符文，看来确实出自道门弟子之手，而且里面似乎有一些雄黄，我一闻就闻到那雄黄的味道。这种东西啊，真是辟邪的作用。当初青衣和我说过，诸多道门符箓里也有这种，名字叫做子孙符，其实就是防小鬼的。而且带子孙符的人群也非常独特，打过胎的女人。打过胎的女人呢，就相当于生前草菅过人命，腹中胎死，身上带着婴儿的死气，沾染阴债，特容易被打掉的孩子回头折腾。这子孙符用来镇压被打掉的孩子的阴魂的。王月带这个玩意儿，他打过胎吗？我有些厌恶地看了这女人一眼，不过心中有些疑惑。子孙符除了驱小鬼，难道还能对付其他类型阴魂？当初青衣可没和我说呀。这时候王月就说，看完了吗？如果看完的话，你就和我走一趟吧，帮我解决掉那个脏东西。又是这种靠靠在上的语气，你他妈当自己是谁呀？我一下子就不爽了起来，抬头看了王月一眼，冷笑说，我为什么要帮你？你知不知道拜托别人事情的时候得说求你。您刚才听到的是长篇恐怖悬疑小说《摸金天师》，又名《活人回避》。想听到更多有声故事，请关注新浪微博、喜马拉雅账号以及微信公众平台《有声的紫金》。